从宏观经济谈到股票金融市场，欢迎大家来到话术的频道。大家好啊，这几年很多股民都在追逐光伏、电气，但是却没有想到一个事实，这些板块高热度的核心逻辑其实是电力的需求。今天我们就来聊电力板块和八个我整理可以关注的市场龙头。为了理清这个板块的大逻辑，首先我们来想一下，为什么过去20年房地产能够发展的那么好？因为国家需要建这些房子让大家住有所居，而现在国家想要人民有更好的居住环境，最好的方式就是大力发展新能源。与此同时，房地产市场成长性也接近饱和，于是房地产公司被要求大幅降低贷款比例，这样一来银行就要把房地产公司的这些贷款给抽出来了。但是银行终归是要赚钱的，抽出来的这些资本又要流入哪些渠道呢？很显然，电力行业就是未来几十年一个重点投资领域。比方说前阵子粤电力 A 就投资了120亿建设光伏发电，要知道粤电力 A 的市值也就仅仅200亿左右，钱从哪里来？贷款自然是占据了大头，电力是关乎民生的刚需资源，电力公司现金流充裕，断供的风险很低，一个想借一个想贷，两者一拍即合。而电力的产业升级给整个行业带来翻天覆地的变化，最明显的一点是以前毛利率仅仅 20% 左右的火电行业，转型新能源以后终于可以达到 40% 甚至 50% 以上的毛利率了。那么这样一来，收入规模越大，利润也会成倍的增长，当然前提是增长的主营利润能够覆盖贷款的利息。现如今很多行业已经趋于饱和，甚至于很多上市公司盈利后钱无处可投，只能去买理财产品或者直接分红。未来几十年都不愁无处投资的电力板块，和他们比较起来，成长性的优劣是不是就显得高下立判了呢？我整理了一下八大大市场低估的电力龙头。一、华银电力。大唐华银电力股份有限公司主营业务为火力发电业务，同时经营水电、风电、太阳能业务以及电力销售业务。公司装机规模在湖南省处于龙头地位，特别是火电机组装机规模在湖南处于领先位置，规模优势突出，使公司在市场竞争中具有更大的话语权。二、中闽能源。中闽能源股份有限公司的主营业务是风力发电、光伏发电等新能源项目的投资开发及建设运营，其主产品有风电、光伏发电。公司全资子公司中闽有限是福建省境内最早介入风电项目前期工作和开发建设的风电企业之一，公司所投资风电项目的区位优势明显，风能资源丰富，风电项目年投产装机容量和年发电量在福建省内均名列前茅。三、国电电力。国电电力发展股份有限公司主营业务是电力、热力生产及销售，主要产品包括电力、热力、化工等产品。2019年公司发电量完成 3663.58 亿千瓦时，同比增长 3.56%， 参与市场电量 1937.8 亿千瓦时，占上网电量的 55.82%， 较同期增加 10.21 个百分点，发电平均利用小时完成4246小时，高于全国平均利用小时421小时。四、永泰能源。永泰能源股份有限公司主营业务是电力业务和煤炭业务，公司目前主要产品或业务为电力、煤炭、石化贸易等。五、川能动力。四川省新能源动力股份有限公司主营业务为风力发电和光伏发电，以及新能源综合服务业务。公司的主要业务为风力发电和光伏发电业务、新能源综合服务业务。能投风电所属鲁北风电厂在2018年度全国风电厂生产运行指标对标评比中获5A 级奖项，位列四川省第一名。所属鲁南绿茵唐风电厂获3A 级奖项，延边大面山金安光伏电站在全国光伏发电生产运行指标对标评比中获3A 级奖项。六、深圳能源。
深圳能源集团股份有限公司的主营业务为各种常规能源和新能源的开发、生产、购销，以及城市固体废物处理、城市燃气供应和废水处理等。公司的主要产品包括电力、燃气、蒸汽、运输。七、节能风电。中节能风力发电股份有限公司的主营业务为风力发电的项目开发、建设及运营，是集风电项目开发、建设及运营为一体的专业化程度最高的风力发电公司之一。公司主要产品为所发电力。公司拥有良好的企业品牌形象。公司投资建设的张北满景风电厂一期和新疆托里100兆瓦风电厂三期项目，分别于2007年、2011年被评为国家优质投资项目，河北张北丹津河200兆瓦风电特许权项目，甘肃玉门昌马大坝南北48兆瓦大型风电机组示范风电厂项目，及中节能乌鲁木齐托里200兆瓦风电厂二期 49.5 兆瓦项目，荣获2014至2015年度国家优质投资项目。八、三峡能源。中国三峡新能源集团股份有限公司主营业务为风能、太阳能的开发、投资和运营，主要产品有海上风电、陆上风电、光伏发电。目前三峡新能源业务已覆盖全国30个省、自治区和直辖市，装机规模、盈利能力等跻身国内新能源企业第一梯队。今天先到这里，喜欢的话记得订阅话书，我们下期再会。